徐医生，这什么最新的检查结果？你看一下。马上给沈墨安排专家会诊，把检查结果同步给周一良教授。好，快！患者最近的几次检查结果都不是很好，而且现在情况是越来越严重了。我建议马上手术。我早就说了，保守治疗就是在自欺欺人。沈墨都已经同意手术了，张度还固执。周教授，您觉得什么时候手术比较合适啊？越快越好，最好不要再拖了。沈星，我来看你了。抱歉，好久没来看你了。一个是出任务，一个是沈墨病了，病得挺严重的，但是他很乖，积极配合治疗，从不让人难受，也不喊疼。但就是他这么坚强，让我心里特别难受。我在想，我为他手术，真有个什么，我怎么办？这么多年，我在想，为什么当时死的不是我，是你牺牲了？如果要是你在，一定能把沈墨给照顾得好好的，不会像我这么怂，害他生病，没把他照顾好，他生了病，我怂得不敢让他做手术。雷子把这张照片前2天给我送过来了。以后我当了副队长，我的愿望是什么？我记得我当时跟你说，我的愿望是治病救人，保卫和平。雷子突然跟我说我救人没错，怎么就没错？那为什么不我？为什么我不能既救了人，你又不死了？我只想跟你汇报，我能把沈墨照顾好，我能，我一定能。昨日新入院8人，出院6人，手术5人，重点交接班13床。男68岁，蛛网膜下腔出血，昨日全麻下行开颅夹壁术。昨日夜间，患者出现心率增快180次每分，律不齐，请示上级医生考虑房颤发作，氯可达龙600毫克。微泵目前心率82次每分不齐。值班医生要随时处理患者的突发情况。现在沈墨的情况怎么样？沈墨血象升高，脑结液检查白细胞水平也较高，最近体温波动最高38.8度8，颅内感染控制不佳，考虑行2次脑室外引流手术。好，杜好，你来的正好，我们正在开例会，刚谈到沈墨的病情，我正要找你。我现在慎重的要告诉你，我同意沈墨做手术。我给你介绍一下，我们国家著名的脑神经外科专家周一良教授，他亲自给沈墨主刀。谢谢你。院长，我知道您很重视这类手术，但是我还是希望徐白医生也可以参与。
徐医生，之前我太冲动了，真的对不起。您一直是我爱人的主治医生，他很信任你。他还跟我说过，他会积极的配合您的治疗方案。如果这台手术您在场，我相信他会安心的。所以拜托了。我听从王老师安排。徐白，洛阳，进手术室，配合好周教授。是。谢谢大家。拜托了，拜托了。你不用紧张啊，我们针对你的病情啊，制定了一个手术方案。啊，你呢，好好休息，啊，有什么情况呢，随时找我们值班医生。这手术方案呢，我们都看了好几遍了，你们呢再仔细的再看一下，明白？看会不会出现什么问题。一会儿进去放松点，别紧张。院长嘱咐我参加这次手术，所以一会儿我也会在，放心吧啊。谢谢啊。坐吧。你还在手术？怎么样？还在手术，坐吧。放心吧，你爱人的手术啊非常顺利。谢谢，谢谢。赶快歇息吧。谢谢吧，谢谢吧。张医生，那个药我已经换好了，我先出去了。谢谢。
沈墨的感染控制住了，现在脑压正常，感染也控制住了，这回张东华可以安心了。太好了，很成功。师兄，这回踏实了。我把这个好消息告诉张医生。哎，张医生，张医生。沈老师，你没有什么不舒服吧？没有，都挺好的。我看了您的各项指标，恢复的非常好。你现在多注意休息，千万别累着。谢谢您啊，许医生。你不用谢我，你的主刀医生是周主任。你们都是最好的医生。可别这么说。对于病人来说，能把我们的病治好的，就是最好的医生。这是咱们院这次随和平方舟执行和谐使命任务的人员名单，您看一下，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我就报上去了。先放我这儿吧，再等等。院长，这周必须申报审核，今天都已经周4了。再等等。是。彤彤。啊。对，吃饭了，快。好。快了。来来来，一人一个鸡蛋。孙院长找过我了，他跟我说，他能跟你说啥？就是，沈墨老师是我们军人家属，一定要好好照顾他，不能让军人在海上有后顾之忧。你们真是一条船上下来的。我觉得，那孙院多余跟你提，你也是军人啊，对不对？再说了，这些年要不是你一直支持我在海上能那么安心吗？对了，说到这儿，我想我还是得叮嘱你一下，因为沈墨老师那不仅仅是军属，还是咱们家彤彤的班主任，对吧？明白，我知道。沈老师还在医院呢，你就把师公叫出海，让哪一个人在医院里啊？就算你把我跟我妈丢在家里。彤彤，彤彤，什么时候把你丢在家里？而且你用“丢”这个词儿多难听啊！怎么叫丢呢？爸爸是出任务，对吧？你和妈妈在家等着我回来啊。不吃。彤彤，孩子性怎么这么大了？还不是随你啊！而且你老不在家，他有情绪也得发泄一下。我跟彤聊了。彤彤，爸爸知道你生气，其实吧，爸爸也特别生气，而且气的跟你是同一件事情。我经常特别生气，为什么我一直在海上，根本都没时间陪你？还有，我生气为什么每一次我答应的事情我都做不到？而且不仅仅是生气，我还特别害怕。我就最怕的是，就
突然一下子就长大了。因为你长大了，爸爸就老了，是吧？等爸爸老了，有时间陪你。可是呢，到那时候你已经有自己的事业、自己的家庭，你不需要爸爸陪了。可是没办法，真的等你长大了，你就明白了，人生就这个样子。是吧？诺，爸爸走了啊！在家好好陪妈妈。等爸爸执行完任务，就回来陪你。爸爸会按照约定时间等你电话。这是什么穴啊？内关穴。哦，挺舒服的。麻麻的感觉是吧？就有点胀。那是对的吧？是对的。放心吧。哎，孙院长，请坐。气色恢复的不错。检查结果我也看了，挺好的，手术非常成功。当初啊，他担心的呀，说什么不做。就是呀，你肯定是得要听医生的呀，你说是吧？对呀，自己还是医生，还不听医生的，对医生还不相信啊？孙院长，这次真得特别感谢您，还特意为了我的病专门请了专家来。不要感谢我，这是组织上的安排。你说我们军人家属得不到保障，我们的军人还怎么保家卫国啊？啊？还有什么需要，跟我说，好不好？啊？哎啊！我现在就是想赶快回家，我不能再耽误杜航的工作了。他现在的工作就是照顾你啊，就是出院，回到家还是得照顾你，啊，多给做点好吃的。是。哎呦，我最近都胖了，不敢再吃了。胖点好，好好休息啊。好。好。谢谢啊，孙院长。不谢，我送您出去。好好休息。杜航。下个月，咱们医院的医护人员随和平方舟要去执行和谐使命任务。你肯定听说了。当然，我们和平方舟最重要的任务，也是我们每一位海军医务人员都想参与的任务。是啊，要出海3个月。但是考虑沈墨的身体还没有恢复，我建议你还是留下，照顾他。当然了，你是不二的人选啊。行，我听院长的。是啊，家里安心了，出海就放心了。院长，为沈墨的病，您忙前忙后的，而现在您出海去执行任务，我却一点忙都帮不上，我很惭愧。应该的，都应该的。沈墨不单单是军属，他还是烈士家属，我们应该做的。回去照顾沈墨。哎。
孙院长跟你说什么了？没说什么呀，就说让我把你照顾好呗。来，吃个，有味儿。给你换一个去。嗯，等我啊。报告，进来。老师，我想跟您说说和谐使命的事儿。你不是在名单上吗？不是，我是想留下来。陆阳已经决定留了，你就不要留了。这个结果我深思熟虑过，我跟和平方舟执行过很多次任务，和谐使命的任务我也有幸参加过。我知道这次您让我去，是想让我在海上再多一些见识，再多锻炼锻炼。但是我毕竟是个医生，沈墨是我的病人，他信任我。如果我把他放在这儿，对他对我都不是最好的处理方法。我记得上学的时候您教过我们，做事不要虎头蛇尾，要有始有终。我决定留下来，把这件事做好。还有，您出海，我在家里面你也放心。希望老师帮我转达给张杜航，沈墨的病我会负责到底，请他放心出海。我知道了。还有就是副主任医师的答辩，这次我就不参加了。我什么时候准备好，我再向您汇报。作为院长，你不能参加这次和谐使命的任务，我为你惋惜。但是作为你的老师，为你有这样的决定，我骄傲。江姐，我看到名单了，我终于要跟和平方舟一起出海了。瞧把你美的！那当然了，我这第一次出海就执行和谐使命任务，我能不高兴吗？再说了，我这马上就要成为中国名片，代表中国形象出海了呢。你应该好好感谢张杜航医生，他不去了，他腾出一个名额给你。大家好，沈墨，来给大家送水果。这都是你们买的。您太客气了，沈老师。今天我就出院了。哦，这次麻烦大家了。哎呦，哪有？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哎，张医生呢？他去给我办出院手续去了。对了，您替我谢谢陆阳医生和许白医生。好，那我就先走啦。好嘞，好，注意回去好好养病。好嘞，好嘞，走了啊。我送你。不用了，不用了啊！你千万别动。你们都怪忙的，我现在跟正常人一模一样，是不是？回去好好养着啊。有时间去家里吃饭啊。好的，我先走了啊，谢谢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江姐，咱俩刚才说话，他没听见吧？哎呦，你想多了，哪有？我现在出院了，你也能赶快回去上班了。我还有假呢。人家孙院长体谅你，你就理所应当了。人家把你从舰队调到722医院，你总不去上班，那不是让人家为难吗？我还没把你接到家呢，你就嫌我烦了，是不是天天见我，看腻了？你看你，一跟你说正经事儿，你就嬉皮笑脸的。改正。把我军装拿出来干什么呀？啊？我听医院里的人说，你马上就要去执行新任务了。你刚调到722医院，这一次又是代表国家形象出访，咱可不能丢人啊！这次出访名单里面没有我。
是不是因为我呀？当然不是，真的。孙院长这么器重你，费这么大劲把你调到了722医院，从内心里他肯定是想让你去的。肯定是因为我生病的事情，组织上考虑了咱们家的具体情况，才不让你去的。组织怎么考虑，肯定有组织的道理嘛，咱们不要纠结。明天我做顿好吃的，给你身体补一补，好吧？明天我想去看看我哥，你陪我去吧。当然，好。莎莎，我们俩来看你了。哥，我来看你了。前段时间我做手术，我梦见你回来了。哥，我知道你是放心不下我，就回来看我了，对吧？杜航，你还记得当初我哥牺牲的时候，组织问我有什么要求，我是怎么说的吗？记得。你说你什么都不需要，你为沈星感到骄傲。小时候，别的孩子都有父母疼，我一点都不羡慕他们，因为我有一个好哥哥。后来他当了兵，我考上了师范大学，他就省吃俭用，把所有的津贴都寄给我。他跟我说：“妹妹啊，你得好好上学啊，咱的好日子在后面呢。”可是后来好日子真的来了，他却牺牲了。因为他还那么年轻，他那么努力，他那么优秀，他有好多好多事情想做，还没有完成呢。杜航，我之前没有跟你提过这些事情的。没有。那是因为我不想给你压力，我也不想让你内疚。但是当初我哥牺牲了自己，他救了你，他就是把他所有的机会都让给了你。我希望他那些没有完成的使命，你可以替他完成。所以今天当着我哥的面，我希望你可以答应我，和谐使命你一定要去，必须去。你知道吗？每次我想你的时候呀，脑海里都是你穿军装的样子。你穿军装啊，整个人都精神起来了，特别帅，没有一件衣服能比得上军装。领导关心我，说我可以定期跟你联系。这次去海上好好表现，别给孙院长丢人啊！知道了。那你也好好的，好好的等我回家。我一定会好好的等你回家的。
和平方舟号医院船执行和谐使命2017任务，准备完毕，请示起航。起航。是。和谐使命是军委赋予中国海军的一项重大的军事外交活动。在座的有很多都是和平方舟上的老人了，大家一起经历了军演的风采，也一起经历了救援的艰难，也知道我们和平方舟在很多国家都享有盛誉。这些荣誉和赞美是属于在这条船上工作过的每一个人。往后的3个月里，大家还会遇到很多困难和挑战，但是我们要肩负起军人的职责，为了和平方舟的集体荣誉而奋斗。这次和谐使命，咱们将会用最擅长的医疗服务去所有到访的国家，为当地的人民提供免费的医疗。让当地的百姓记住咱们中国海军，记住了中国海军，那就记住了中国。接下来3个月，我希望大家记住一句话：我们是一艘船，一家人，一条心，一股劲。我相信，只要这股劲在，咱们和平方舟一定能够再创佳绩。马上要停靠威力了，这一站。我们不做医疗服务，只是完成技术停靠。威力我们曾经来过呀，风灾的时候，这儿有我们好多的朋友，有华侨，有百姓，我们救治过他们，我们跟他们结下了深厚的友谊呀。我们可以带上家常用药，给他们分发下去，但是必须是结伴而行，注意人员安全，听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最后，我希望大家牢记一点：不管我们的船驶向何方，我们的脸上都写着2个字：中国。张医生，孙院长叫咱们去办公室找他。好，现在去吧。齐娜，先下去。好。军部走。齐宝走。陆医长，谢谢你在医院对沈墨的照顾。应该的。但是我不犯轴，沈墨的手术早就完成了，所以我特别谢谢你和许潘医生。怎么说你呢？你一直都有自己的想法，我们都习惯了。哎，报告，报告。哎，进来，快坐。不坐了。啊，不坐好，咱站着聊。张树海就把你俩叫来，跟你俩聊聊。是这样，你们俩已经配合地完成了2次任务，配合得非常好。啊，这次呢，医务助理啊没跟着咱们出海，所以医务助理这个工作呢，我想交给你们俩，东航你负责，洛阳你配合，啊，只要完成航渡和到港期间的各项工作的安排，事无巨细，
肯定比别的医生要操心很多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。我们可以做，但是我们的权限是多少？还没上岗就要权利了，啊？你敢负责，我就敢放权。嗯。停靠威力3天，海上医院所有的工作，我就交给你了。能完成吗？能。那就这么定了。报告船长，奈特湾未来2天天气情况如下：3号，天气晴，东北风2至3级，气温30至36摄氏度；4号，多云转阴，偏北风3至4级，气温29至35摄氏度。队长，生病了，有一点感冒，赶紧吃。航向向右20度，吃过了。来，对不起，船长，没事，赶紧休息吧。是。